我们两个在一起十三年了，我俩是校园恋爱。十几年前谈恋爱的时候，电话费特别贵，但热恋中的情侣永远都有说不完的废话。我老公也想跟我腻歪，但又不舍得花钱，就想了一个好办法，给我买了个对讲机。我不明白为什么我那些个舍友们谈个恋爱都好羞涩呀，躲在被窝里跟对象通话，我就没有。我谈恋爱真的光明正大，我拿个对讲机站在我们宿舍的窗户跟前，一到晚上他就开始向我发送爱的电波。动摇动摇，呼叫动摇，想我了吗？收到回复 over。 我在这边真恶心啊，也想你 over。 有一天晚上约我出去散步，我走到我们学校的一个小树林旁边，靠树在那等他。等着等着，突然我的包里传来一个特别大的声音，出来吧出来吧啊，我看见你了。结果我还没有反应上来呢，那个小树林里啊，陆陆续续出去了四五对。我感觉别人在外面才是情侣漫步，我俩在学校那就是保安巡逻。陪他巡逻完，他还要把我送回宿舍楼下，每一次都特别有耐心的把那个对讲机啊帮我调半天，因为那个东西啊，你要是不调精准，他就串台了。两个人的爱情不知不觉就有其他人加入。有一次他用对讲机发出信号，让我十分钟后去操场碰面，我到了，保安们也到了。人群中一阵骚动，其中一位大哥拿着对讲机吼，谁呀？啊，谁刚才通知大家来操场集合的？我俩恋爱十周年那一天，我老公下班回来送我这么大个盒子，我当时好感动呀，我说哟，终于熬到他开窍了。结果我把礼物打开，我当场疯了。我问一下你们，有没有见过一种东西叫水溶性毛笔字帖？我说这什么啊？我老公在旁边一脸欢喜，哎媳妇儿，我跟你说这个东西可神奇了，我给你演示一下。然后他抠出毛笔，蘸了一点水，特别羞涩的在那个布上给我写了一个爱字。然后过了三秒，爱消失了。对，爱消失了。我当时都气懵了，他还在旁边，哎媳妇儿快看，爱没了。